摔哪儿了？哎呀，摔着脚了，是痛吗？摔脚了，没事吧？啊，哎，哎，公主，你醒醒啊！公主，醒醒啊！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怎么办呀？哎，对了，我们不是还有一个候补吗？你说王博啊？对呀、啊，王博家里面有点事儿。我看这演出马上要演完了，就让他先走了。哎呀，真是！哎，早知道先别让他走了。哎，真是急死人。算了，还是我来吧，我没事儿。哎，那、快坐下。哎，仔，你就别逞能了，你这样怎么演啊？现在瘸腿王子都演不成，快，慢点。王子该上场了。哎，你来做王子？对哦，他也可以演。什么？我？你不是有参加过彩排吗？台词一定还记得一点吧？我不知道啊，就剩最后一场了，试试看。你把台词念看看。王子走上前，说：“你瞧，她多美啊，脸颊，脸颊，脸颊，像鲜红。”王子，你究竟在哪？人呢？都开场了，我从来没有想过，真的我会紧张。救场如救火，你快上啊！如风怎么在上面啊？你终于来了，你看公主在等着你呢。王子，你看你的公主，她一直在等着你，你看她。看，她多美啊！脸颊像鲜红的苹果，长长的睫毛像两片黑天鹅的羽毛，那么温柔。嘴唇，她的嘴唇就像那晨雾里的玫瑰花瓣，娇艳欲滴。对，就是她，她就是睡美人。如果我吻了她，她就会睁开她那美丽的双眼，迈出小巧的双脚，走到我的身边，用她动听的嗓音歌唱欢笑，和我一起舞蹈。还想要
不住了，也许该王子啊，只要你内心涌动着保护的爱慕，只要你眼眸深处只容下公主一个人，只要那个吻可以印记下来，那么一切都会苏醒，苏醒的血液，苏醒的温度，苏醒的爱。借口牵着你的左手，也许是你指尖的温度，无论黑夜白昼，温暖我每个角落。这一吻的影响力超乎我们所能想象，仿佛具有魔法，把一切都变得不一样。刹那间面具被卸下，哥，我仿佛一下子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了。心痛到冷漠，也只是俗套的结果。可是我们真正爱过，让心变得不再软弱，追寻过往在一起的线索。出一身汗。也该我